新冠肺炎疫情持續，衛生署衛生防護中心傳染病處主任張竹君公布，今日10日新增31宗確診個案，涉及20男11女，年齡介乎7至80歲，累計9243宗病例，有3宗輸入個案，其中2名機組人員分別由土耳其及德國抵港，另1人從巴西出發。此外28宗本地個案中，包括9宗屬源頭不明，其餘19宗與其他個案相關，包括中九龍幹線隧道工程地盤6名工友，另有30多宗初步個案。張竹君表示，港九小輪1名船長今日確診，另有3名員工亦染疫，追蹤調查仍在進行中。相關員工負責多條航線，包括荃灣往機場3跑、中環往坪洲或榕樹灣。另外榕樹灣往機場3跑則只會接載職員，每次航行都有數名職員同船工作，估計工作期間涉及較密切接觸而中招，例如一同用膳等。該公司100多名船員需檢測。據了解，港九小輪正在處理相關事件，並清洗各船隻，同時跟進船員調配問題。至於財利船廠方面仍在評估中，但張指出，涉及的個案已是上月中，距今時間較長，且個案患者為文職人員，因此認為未必與今日的港九小輪個案有相關。醫院管理局總行政經理、醫療成效及科技管理余慧玲表示，博愛醫院急診室1名服務運作助理昨晚9日為負壓病房進行清潔工作期間，僅佩戴了外科口罩，其後發現該病房曾有初步個案病人逗留，該助理現被界定為密切接觸者，需要檢疫。醫管局呼籲醫護穿着合適的防護裝備。醫管局公布，截至今日上午9時，過去24小時共有48名確診病人出院，連同已於本月8日出院的1名病人，個案編號9170。至今共有8423名病人康復出院，現時共有601名確診者，分別於23間公立醫院及亞博社區治療設施留醫，其中39人情況危殆，44人情況嚴重，其餘518人情況穩定。目前公立醫院已啟用688間負壓病房，合共1253張負壓病床。